是不是？没毛病吧？那没吱声呢，哎，太沉了，压着我了，净说那话搁这嘎达。坐飞机，坐飞机，你非得我就不愿意开车玩呀，我就不愿意开车玩，你非得让我开车搁这嘎达呢？没有150，老早困了，这我凶啥凶啊？啊，这样牙齿跟小芝麻凶谁去？这凶牙齿跟小芝麻凶谁去？一点都不凶，非常温顺，非常温柔啊！一温柔一个不吱声。给家这样吃了啊，早上不吃了。上去以后跟姐混嘛，这谁跟谁混？咋混？怎么混？咋混？来说蹦马60的。熊二老公也有离家的时候，有，大小啥都有，大小啥都有啊！你想要大，你要我也把我整走也行。这都老温柔了，这都嘎嘎温柔。不吃饭长那么大，喝空气，喝西北风啊，风往北吹。现在都不跟我混了啊！现在都不跟我混，就是我喂他，人家都不吃了都。对他作为美甲啊，作为美甲，女孩子必须得精致，是不是？女孩子必须得精致一点。这咋这么冷呢？这今天咋这么冷呢？今天我的妈呀！今天这太冷了，今天今天是真冷啊！今天大粥虾蛋黄米饭羊毛米，公狗是不是容易离家？为啥叫公狗离家呢？跟公狗离家有啥关呢？离家的孩子流浪在外边，想起那远方的爹娘，泪流满面。好不容易找到工作，心情吧，是这意思吗？是这意思吗？你看他都不愿意听了。我叫张旭，他叫熊二，我叫熊二，他叫还谢谢啊，谢谢您夸奖。能给我普及啊？来，我给大家普及一下什么叫做圣母大啊？圣母大呢，起源于瑞士啊，圣母大起源于瑞士，它是瑞士的雪山搜救犬。它出生，圣母大体重是650克到850克，体重650到850克。它出生时候这脸是粉粉的啊，别拿碎起来玩去，摇头啊，宝贝儿，是这意思吧？摇头叶子摇闹，嗨摇，是摇头，还好。我们这边8度。好可爱，欢迎来到大顺德玩。大顺德是哪儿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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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行，我这地理不好。大顺德是哪儿啊？不知道大顺德。老板娘呢？看看广东啊，广东啊。赵旭我不懂。那一会儿就把口打上。啊，我知道。你这个吧，你这个吧，我只能说一件啥呢？这个说，我只能说啥呢？啊？开上了呀？就我这底盘能开上来吗？我这底盘，我昨天试了，我往后倒，我都上不去。倒也上不来，底盘太低了。直接卡前铲了。今天酒吧吗？我现在就在酒吧呢。我去给酒吧门口呢。咱这每天就得兢兢业业的，对不对？这得干活，全网都知道啥叫张旭，我卡了。谁说话啊？邻居。佛山，哎呦，我其实我明年我明年就开始游全国。啊，对，这是我女朋友开的，她开的，我干活的，我啥呀？昨天找阿姨来收拾，
然后本来定的是8点来收拾。啊，对，我是2号播，我俩号播呢，我俩号播，那待着干啥呀？2号播呗。上班时间睡动酒，啥是什么呀？我希望说呢，那个你那声波那气儿吹的吧？对。啊，上给上海玩4、5天了，就是谁道他现在说真假，我都没整明白，他是真是假事儿。他说真就真呗，他说假，咱就假，我也没整明白。他现在给我一天给我整脑瓜疼了，现在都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咋说呢？你就是先吧，俩人在一起努力，先把生活过好，完了其余再说感情问题。那就现在我只能这么说，确实热，大哥这还热呢。啊，上海太热了，上海太热了啊，太热了。说句话，上海太热了。我俩给上海就是上海冻死啊，上海太冷了。上海太死了，嘎嘎，他嘎同意。首先是他同意，首先得他认可，他不认可这能行吗？得他认可，他嘎嘎认可。那人你看昨天没看直播吗？喂肠人家咔咔吃，我喂都不吃。咱就说一句话啥呢？首先一点啥呢？俩人在一起得有共同爱好，得有共同爱好，然后呢给互相去扶持。你帮我，我帮你，大家互相，咱俩把生活过好。啊，这真的，我觉得这样才是2个人的一个感情。你说我俩是咋的？我俩吧，我俩纯粹是偶遇，我俩纯粹是偶遇，真的，我俩纯粹是偶遇。是前几天，是上个月，哎，这得是上个月。我朋友拍段子。我朋友他叫我去上他那个火锅店去吃饭去，然后吧，熊二的趴子，他说：“哎呦，这狗这么大！”我说咬单身狗，他说咬单身狗，我说咋了？他没事，我说你单身呐？我说啊，我单身。正好呢，也是啥的，我那个朋友他那个哥们相中他了，那我一听人家相中，我就别吱声了呗，人家相中了，我在旁边就是我搁这唠嗑啥的，就是我都逗那个哥们儿，逗晚上呢，吃完饭，晚上上完火锅，上我哥们儿上我朋友那酒吧去，上那酒吧玩去。酒吧他的狗也去不了，我们就给外边，然后吧，他就给那个躺椅上躺着，躺着，我就给他盖拿件衣服给他穿，给盖件衣服，然后给拿那个靠枕给他靠，啊，这就是我俩家的绿泡泡，晚上完事了嘛，晚上回家，他说那我能领他回家吗？我说那你领他回去呗，我就领他回家了呗。我就因为这个事儿，然后吧，我俩就熟悉了，话每天没啥事儿呢，我就得整事儿啊。因为他也喜欢熊二，完了那是管他叫姨。我说哎呀，我说熊二想姨了，他说熊二别想，是不是想姨了？就这个事儿，我俩一直就是朋友之间，我俩一直就聊天。完有啥事儿，就是对，跟人回家完有啥事儿，我俩聊嗑啥的，就是我在外边做生意啥的，跟问问他啥的。完这个我俩就一直聊天，一直聊。那天直播，正好我问他，我说你同不同意？他说同意，就因为这个事儿，完了就同意了。就是因为这个事儿就同意了。哎呀，对，熊二是没这，但是咋呢？现在吧，我这睡着了啊。没有，我就牵个手，我就牵个手，上啥也没成。哎，咱也不是那种人，对不对？首先一点，大家在一起，先把生意做好，然后那个我们本来我要给西红柿厂，我做我狗咖啊，
我寻思做个狗咖，然后他就说你整啥狗咖呀？现成的酒吧，你就整呗，你就整完就这个啊，冷咋不冷呢？妈可不冷啊，可冷了。努力嘛，可不能再出哥们儿了。啊，说句实话，我有老多朋友都出过哥们儿了，我有老多朋友都出过哥们儿了。啊，电动这个电动谁不理你啊？说啥不理你啊？这是